好听的男孩名字，一个好听的名字可以彰显人的秉性气质，使人过目不忘，留下深刻印象。下面给大家推荐些好听的男孩名字：一、辛磊，金石为开，辛指财富兴盛，磊磊落指心地正大光明。二、浩宇，浩瀚的宇宙暗含着心胸开阔、包容心、宽厚待人。三、子羡，子指才子，男子，古代对于大智慧者的尊称。羡指因喜爱而希望得到。四、修洁，修指修养，也形容身材修长高大。洁指才能或成就高出众人。豪杰，俊杰。五、昊天，本指西方之天，泛指天空，宁静高远之境。